我们修行呢，在进行的过程中，你要守住你的心里面的一个重点是什么呢？要察觉究竟自己善不善良。好，那在婚姻的过程中里面呢，它有着这种不成文的一种妙吧。你善良，在你的婚姻里面，也许很多事情它就带过去了。你不善良，这个里面婚姻男女之间它有些情境，那有些夫妻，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，他比较像这种社会上的有些人的思维就比较复杂的，所以他跟着另一半的这种相处，就好像是在社会上这种你来我往的谈判，是吧？所以搞得婚姻里面他不是很融洽与否。但是你把很多人的问题去分解出来再来看，如果他今天所遇到的问题是一个善良的对等的对待，很多事情就算了，就没事了，那很多事情就带过去。所以男女之间在婚姻的这个过程中，你第一个先察觉，好，我们在修行上善良指数有没有因此提升。我们每一天在看那个弟子规，是不是Daniel像一天一则啊，有没有因为这样子而让我们在纯善上更加的往上提升，而把它 apply 在我们的姻缘路上、情爱的路上，会产生一种美啊，而这个美它有某种的磁场的号召力，会让在当时的你或者另外一半，他不能够转的那个氛围啊，因为这样子美的这个原先有的这个磁场，在当务之急的那一刹那，就好像多推了一个力，就把事情卡在那边的就转过去。好，所以善良不善良，有的时候是口号，但是有的时候还是要落实在我们生活上，会让我们的生活更加的甜蜜，而这个甜蜜又会影响到我们在修行上真正的落实。因为没有甜蜜，你虽然在修行上落实，有的时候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提不起劲来，提升不上去。所以圣凡之间呢，它是就是在我们现在在这个现在科学时代的这个氛围里的修行呢，也许要用这样子的相辅相成，会让我们更容易达到这个幸福的境。所以在姻缘路上有很多的条文啊，很多不同的人写了不同的话语，但重点我们要先拿到。你再怎么样的惜福惜缘，但如果善良度不够，那很多东西它的转没有那么大的这种相辅相成的力量，它的后面就没有那么好看的结果。